国回来有发烧的，有发烧的病人，疾管署正式的证实是英国变种病毒。那非本国籍的从1月1号起，除了有居留证跟下面一些特殊的情况，那一律从1月1号0时起，我们暂缓入境，只有把握的将近2000万剂，那包含 COVAX 的476万剂，那 AstraZeneca AZ 的疫苗1000万剂，那另外一家在最后 Final 的500万剂。那最早可以供货的期程是110年的3月。我们现在台湾的温度是降低了，但是南海今天南沙的太平岛的温度只有28度。那中共目前在这个海南岛的这个西南部，也包括南部，也包括一直到西沙群岛这个区块进行海上的这个训练。That in addition to the surge, we're going to have an increase superimposed upon that surge, which could make January even worse than December. I hope not. I hope that doesn't happen, but it certainly is possible. 而将近晚上9点钟，变种病毒确定入侵到台湾，来自于英国的变种病毒。陈时中今天宣布，英国的班机发烧这一名10多岁的青少年确诊就是首例。今天已经宣布，台湾出现这个首例，同时我们边境管制都要加强，从后天1月1号开始暂缓没有居留证的外国人入境，而从1月15号起呢，登机之前要附检疫居所的一个证明，检疫的居所证明，以集中检疫跟防疫旅馆为原则，居家检疫必须要1人1户。你居家检疫回到你家中呢，你必须确定你不能跟家人进行接触，看起来有一点点，真的是个空前的挑战。要么这个屋子里头你住，要么是家人住。换句话说，你跟家人过去回到家中，你要有单独的一个卫浴设备，一个套房就可以。现在不行了，居家检疫回到家中是1人1户。这是指挥中心陈时中今天做出这个强调他说这个青少年的变种病毒的确诊者就是搭机回到台湾，不过他的病况目前为止是相当的稳定。在今天加入我们讨论当中，有中研院的生医所兼任研究员何美香老师，包括前空军副司令张安庭张将军，中山附属医院的主治医师林静怡医师，两岸政策协会研究员张宇胜老师，无党籍的高雄市议员黄捷，国民党桃园市议员黄进平，包括了时事评论家李正浩也连线给破空老师。基因突变的过程有出现一些新的一些现象吗？来，何博士怎么看呢？那英国的研究还显示说，当你把这些都控制了之后，还发现生活模式，你抽烟的人。OK， 你肥胖的人，你不运动的人，也比较容易得到重症的基因。它是透过几十万人，他们叫做 biobank， 他们的生物银行的这种长期追踪的研究，了解这些。所以对于重症这件事情，我想台湾我们现在开始，未来今天我们很安全，一直都很安全。可是有朝一日，我们毕竟会开我们的国门。虽然我们会有疫苗，我们是会有比较幸运，到那个时候，我们会有部分的人打了疫苗，但是因为疫苗不是100%，疫苗也没有办法，疫苗的功效没有办法预防感染。它大概就是我们期盼最好的，就是现在所有的疫苗的功效显示，它是预防重症。那预防多少死亡还没有数据很明确的告诉你，应该是会有，因为死亡的人数不多嘛，所以这些都是等着我们等它第3期就是追踪完的时候，我们会看得更清楚。但是我们可以很确定的就是说，这个疫苗不会保护我们，让我们不受感染。那感染之后是什么样子的人会有重症，我们就要这个是我们现在到未来有一种叫做精准医学啊什么，我们可以想办法来做研究来去执行的。因为未来要减低危害，还是当我们面对这个病毒的时候，我们还是要想办法减低危害。今天针对疫苗，陈时中部长做出一些重大的一些说明外购跟现在3家国产的，包括了高端疫苗，包括了国光疫苗、联雅这3家生技公司有关在生产 COVID-19 疫苗部分，那么最新的一个进度已经有人核准进入第2期的人体实验等一下，不管林静怡医师，那还有这个何美香医师帮我们做进一步的分析。
因为还有一个过去的一个研究指称说，已经灭绝的史前人类的尼安德塔人的基因，可能是引发 COVID-19 病毒重症的一个祸首呢。但是最新的研究却说呢，尼安德塔人他们所遗传下的这一种特定形式的蛋白质，竟然可以保护人体避免出现严重式的一个武汉肺炎症状了。等一下，两位帮我们做分析。南非，来，我请教的是南非包括了美国的最新状况。美国在逼近已经是将近2000万确诊当中，死亡人数34万人，而且呢，屋漏偏逢连夜雨，连美国也出现了英国的变种病毒。来，最新的画面，来，金平。先跟大家讲，美国真的是现在目前全球这个 COVID-19 疫情最严重的国家。你可以看到美国的这个确诊人数已经来到了1997万7704例，逼近2000万例。然后你看到死亡的这个人数已经达到了34万6579例，也突破了34万人。过去美国几乎光是12月，就不要讲12月以前，12月份有好几天、好多天都是单日新增30万例的确诊病例，你很难想象这个数字。光是台湾可能听到1、2例、2、3例，大家就会可能吓一跳，心头一揪一下。但是美国是好几天是曾经突破一天单日新增30万例。那当然，最近讨论最热门的就是美国也担心说，英国的变种病毒，它的这个 B.1.7，它这个病毒株是不是也在美国出现了？那我们知道3亿2千多万的这个美国这样的一个国家。出现了这个可是非同小可，因为美国的科罗拉多州的这个州长波利斯他就有宣布，有一个20多岁的一个这个美国的男性他是这个目前人在丹佛这个大城市的西南方的这个艾波特郡，他在接受隔离治疗当中，他被发现证实了他体内他染上了这个 COVID-19 的这个病毒株，就是我们节目中今天一直在讨论到的这个 B.1.7的这个变异的这个变种病毒株。那问题来了，这个在丹佛西南方的艾波特郡治疗隔离当中的这个美国20多岁的年轻男性，他从来没有出过国家，没有出过任何这个去世界到其他国家去旅游史，然后更遑论说他有去过英国，完全没去过。那问题是他怎么感染的？那他一定是不是跟有去过英国或是去哪里旅游史的这个人接触？那这个状况在美国持续了多久呢？所以美国的这个国家这个过敏跟传染病研究院的他的一个院长，也就是美国首席的传染病专家佛奇，他就说，目前处在疫情急速升温状态，在许多方面都已经失控。他认为这是关键的阶段，还更糟的时刻还没有到。这佛奇讲的哦。佛奇其实一直给人家感觉他是意志力非常强。那他讲到说，美国不是前一阵子刚过完这个 Christmas 耶诞节的这个假期，他说耶诞节假期的结束了之后呢，这个旅行的这个旅行的这个高峰可能会让接下来2021年明年1月，佛奇是我觉得他这个说法可能是比较悲观，他认为1月会比现在12月更糟，他是讲美国的这个状况。好。既然这个刚刚讲的美国科罗拉多州那个20几岁的男性出现没有旅游史，也没有出过国，却感染到英国变种病毒状况，所以这个美国的贝勒医学院热带医学院的这个院长，他这个彼得霍特兹他就有讲到说，这个英国的变种病毒，他怀疑早在9月初的时候，因为英国的变种病毒有人探讨到说，可能在9月就有在英国现踪，然后以至于导致英国的这个 COVID-19 它的这个感染的这个确诊率从本来11月的时候，当时还有48%，到12月9号，也就是12月初，确诊的感染率已经高达到62%，所以印证了说，为什么大家在讲说这个变种病毒它传播率会比之前我们所知道武汉肺炎的病毒是高70%，那结果没想到，他说英国9月就出现。他怀疑美国是不是也是早就在9月因为美国、英国每天来往的人太多了，他就怀疑说这样的一个社区感染会不会早就出现在美国？因为这个年轻的20几岁科罗拉多州的男性，他没有出过国没出过国、没有旅游史的这样的一个男性。在这样子的状况之下，得到了这样的一个变种病毒，所以他怀疑说，美国看到本土变种病毒传播感染力跟英国的特征有可能类似。他的说法其实我也引用说，在10年前曾经获得《泰》杂志全球100大人物的这个殊荣的，其中有一个美国的医学博士叫葛文德，他也是跟这个彼得霍特兹一样的看法。他说，美国会不会已经开始出现了这个变种病毒之后，其实社区感染早就开始了。可是问题是，专家都已经提醒了，这个是我们看到昨天12月29号，美国单日新增的这个死亡病例3398，一天之内那这个确诊的病例一天之内也是在昨天
这个194860，快要20万。这是非常可怕，你看到之前都已经突破20万。这个是美国从加州、德州、佛州、纽约、伊利诺州到这个北卡罗来纳州，大概前10大有可能在确诊的案例跟这个死亡的 COVID-19 的这个病例，它前10大名10名的这个10大州。那刚刚说的这些数据，再加上这些专家的警语，问题是美国人信不信这一套？刚刚佛奇不是说耶诞节假期可能之后会迎来这个高峰？你看看这个画面，就是美国民众大量的这个。许多人无视这个疫情在美国全国的这个蔓延，还是有很多人坚持在耶诞节假前去旅行。光是在前2天12月27号的时候，就有将近130万人搭飞机要出去玩，那创下美国爆发这个 COVID-19 以来的这个新高。所以美国人还是我觉得他们的这个做法也是让人家摸不着头绪。但是想一想，这个美国，你看到。这个英国的变种病毒，它对其他国家的威胁程度上，尤其是以我们邻近的亚洲来讲，我们礼拜一的时候特别有提到我们日本跟韩国还有香港、新加坡。那今天再特别跟大家讲说，它在亚洲的传播的这个状况，尤其是菲律宾这2天宣布说禁止英国、日本、韩国、新加坡还有香港这些几个国家地区的这个旅客到这个菲律宾来，为什么？就是因为这些变种病毒也让菲律宾担心，因为。我先讲韩国好了，因为韩国我们之前讨论那不是一家3口确诊了这个英国变种病毒吗？是从伦敦回来的。对，从伦敦回来这一家3口，今天再次这个新增通报，他有2个人也染上了这个英国变种病毒株，所以目前为止。一家3口加上2个，已经5个哦。还有我们这个礼拜一节目所讲到，另外一家4口以及已经这个80多岁的经济到病死的这个老人，这5个人要到大概1月初元旦假期过后才能确认是不是英国变种病毒，所以韩国人也是很担心。那讲到日本呢，就不得不提到礼拜一我们讲到日本也有这个新的这个变种病毒株，包括非英国航线的这个日本他们自己国籍的机师。那目前为止累计14例，我刚刚有上网查了一下，要更正，其实日本的厚生劳动省宣布增加1例，是15例确诊的这个感染英国的这个变种病毒，那其中呢还有一个，她这个跟这个在南非大概是30多岁的一个日本的这个国籍的女性，她从12月13号回到日本，但是她这个又不是英国变种病毒哦，她这个病毒是跟南非有关的，所以刚刚特别讲到说南非的变种病毒株，我特别写给大家看一下，大概它的这个病毒株跟我们在讲的 B1.7 不一样，它是501.V2。好，这边中间有一个点，501.V2 这样的一个病毒株，这是我看到这个从网络上看到了一个搜寻的这个外电的这个报道的一个资料。那这个是属于南非的这个病毒株，那他们是说跟英国不一样，所以这一名曾经到南非滞留，她12月中才回到了这个日本的这个国籍的女性，也被日本政府怀疑说是不是南非病毒这个变种病毒了，在日本出现的第1例。好，其实来到了香港，香港我们礼拜一节目有讲到说。当时有2个到英国念书的留学生，他们碰到了这可能被怀疑说感染了这个英国变种病毒，如今已经确定是证实是没错，而且不只是2个，他们已经增加了6个，总共目前为止发现8个。输入这个到香港的这个个案，英国的这个变种病毒，那其实还要特别提到，马来西亚也是一样，在这一波疫情当中，有高达85%的病例可以发现说变种的这个病毒株，它就是 A701V， 很奇怪，不知道是不是跟英国的变种病毒同一型。那不管怎么样，马来西亚好像不是另外一个变种病毒，那个是一个更早期就知道的，就是在 614的。D 变成 G， 那个是很早就在欧洲、意大利 D 对，就所以跟这一波南非跟英国但是根本是不一样。那一株病毒也是传播的比较快，也是传播的，但是也是。没有更高的感染性，没有更高的致病性，反而是低一点。一样，传播速度很快，在马来西亚也是。除了马来西亚之外，新加坡就是我们礼拜一讲到一名17岁的新加坡的女性公民是留学生，她也确实得到了这个英国变种病毒。那中国大陆呢，它现在又是这个本土的这个又在复发，包括北京，包括大连。那复发的程度跟这个流行的情况是不是又变成大规模的？目前为止，因为这个数据和那个实际的状况实在不是那么透明。但是其实这里面我还要跟大家提到遗漏的有一个这个印度也新增了6例这个英国的这个变种病毒，所以你看到入侵了亚洲，其实应该讲说英国变种病毒现在通报到这个 WHO 世界卫生组织已经有超过了3000多例，全球5大洲都已经被入侵了。那特别刚刚提到了南非这样的一个变种病毒，现在非洲除了英国变种病毒之外，还有南非，还有这个奈及利亚，都使这2个国家他们当地 COVID-19 的确诊率，南非呢是已经到了这个48%，那40到48%，那
这个奈及利亚是大概到50%到60%，增加了这么多的这个病例。尤其南非本来以前他们每天新增的这个单日确诊的病例是3000例左右，出现了这个变种病毒之后，一下子暴增到9000多例，然后其中有90%都跟这个变种病毒有关，又其中呢年轻人感染族群特别多。这个是我们现在看到南非正在做这样的一个COVID-19 它的一个这个检测，它的一个这个做法。那南非现在因为出现这种状况，其中英国也有发现。过去2个礼拜，像英国政府宣布，过去2个礼拜如果有去南非旅游史，再入境这个英国的不准再入境了，好，然后也不准南非的这个旅客从这个南非出发，然后到英国去，因为有2例英国人到南非之后回来，12月这个7号跟12月13号。都是集中在12月4号到12月20号这当中的都发病了，都跟南非的这个变种病毒有关。所以呢，一个是在伦敦，一个是在英格兰的这个西北侧。所以英国政府现在也紧张。我自己本身英国国内有这个英国的变种病毒，现在南非你又是另外一种，我实在搞不太清楚这种状况。所以不只是英国政府禁止南非人到这个英国去，连这个德国、瑞士，还有包括以色列、摩里西斯。这几个国家也都宣布禁止南非的这个旅客到他们国家，所以现在看到南非其实也是如临大敌，他们也不知道怎么办啊。这是南非的状况，5.9亿人口的南非现在确诊人数已经来到102万，而且死亡人数呢已经有27000人了，这是南非的情形。来，我请教是这个张宇韶老师，灭绝的古人遗传蛋白质据说可以保护人体免受重症。来，我们开框这个画面，尼安德塔人，我们来看一下这个尼安德塔人，大家一看就印象十分的深刻。真的吗？从这样的一个文献报告里头，到底看出都是一个最新的研究报告。来，张元绍老师，尼安德塔人非常有趣的地方呢，全世界的科学家莫不呢想要透过呢洪荒之力去帮人类找出呢解决病毒的疫苗或是特殊的蛋白质，而且往往这样的研究跟合作呢是跨领域的。这一次呢，病毒学专家呢、基因学专家，再加上人类学专家呢。这个告诉他，路透社的这个报道说呢，尼安德塔人的身上呢具有特定形式的蛋白质，叫 OASI。这种蛋白质拥有这样的一个特色的人呢，就会不受这个武汉肺炎的影响。我先讲讲什么叫尼安德塔人啊？观众可能不知道，它大概是出现在32000年到33000年旧石器时代的智人。智慧的智，因为他的脑流量跟现在当代的人呢相差无几，而且呢他懂得用火，他怎么做迁徙呢？他从非洲啊跨过亚洲跑到阿尔泰山，再从中亚呢慢慢迁徙到呢今天的欧洲一带，直到呢1856年的时候，在德国这个尼安德河谷呢发现，所以被命名为尼安德塔人嘛。我说科学家很努力的去找出了这种可能性，什么可能性？我刚才介绍了 OASI 的蛋白，但是呢有一个很大的问题是啊，刚才上节目前我就跟林医师讨论过，当然这有所谓的样本抽验或是呢统计相关的这个偏误的问题，什么意思呢？他可能筛一个人，找一个人。就发现这几个人呢，之所以没有染病，好像在逻辑上有种归纳法，就是他们身上有 OASI， 所以呢，用这样的方法去做一个假设检定。但是呢，有没有办法进一步证明其他没有染疫的人是有其他的变数，或者染疫的人呢有额外的原因呢？这都还需要更多的实证研究。同样一份报告告诉大家说呢，新型病毒麻烦的地方在哪里呢？就英国的变种，它有许多的这个血液的样本之中，告诉大家。染到新型病毒的人呢，他的病毒载量啊高达35%。旧的病毒呢，就传统我们看的 COVID-19 呢，大概血液的里面所拥有的病毒载量只有10%。这大家棘手的地方是，它可能呢传播的速度很快，或是呢它的毒性很强，但是它却没有所谓的征兆，既没有咳嗽，更没有发烧。所以面对新型的病毒的威胁，人类好像处在昨天我们说罗医师说的，我们处在隧道中，然后隐隐约约看到呢。不远的未来有一道通往隧道出口的亮光，可是在这个过程之中呢，人类还是非常非常努力的。各个国家的防疫政策，或是像台湾自己的防疫政策呢，正在保护我们逐步的走向那个洞口，因为我们已经看到曙光了，那个曙光叫做疫苗嘛，还有科学家不断做研究，在走向那个洞口，面对这个曙光过程之中呢，我还是呼吁大家要不分党派，不要一堆人
拼命的在外面扯后腿。尼安德塔人包括了春节返乡，台湾的医疗资源是不是可以因应啊？来，林医师，来怎么样来看呢？如果根据这个报告，尼安德塔人所留下的基因里头，可能过去认为是引发重症的一个祸首，但是现在似乎又进一步发现，尼安德塔人的血统对武汉肺炎严重的一个程度 ，OASI 在撒哈拉以南的非洲出现，同时，不过现在的欧洲人的祖先迁出非洲史消失之后，又通过了跟这个共同生活的尼安德塔人呢，重新再进化为欧洲人口。来，有看出什么样的端倪吗？其实我想这一类的资讯，我们这样以前叫做生物多样性，也就是说我们在最早，因为现在大家证实人类的祖先最早在非洲起源，可是你非洲起源之后，它整个在迁徙过程中，其实人我们刚刚在讲病毒会突变，人的染色体它的多样性也会不断的出现，就是说你会不断的发生突变，某些突变没有导致这个族群的灭绝，它就有机会留在身上。那至于这个突变到什么时候遇到什么疾病，你的突变会保护你，什么时候你的突变遇到疾病会让你更严重，这个东西都要遇到了这些疾病，然后有足够的数量之后，你才有办法告诉大家说，当初这一个人种的某一个突变或某一种特定的基因型，它在面对某一个疾病的时候，对你是好还是坏。我讲白的啦，这个部分就是科学家很有兴趣。可是对于一般民众来说，你不可能现在回去验说我有哪一个基因，我有哪一个蛋白，所以我就不怕这个武汉肺炎病毒了。你不可能做这件事情，所以还是回到最前面那件事情，你把免疫力做好，然后把病毒隔绝在你的生活之外，这是两个最根本的事情。刚刚也提过，我们当然刚刚老师也讲到，有一些是高风险群，肥胖者、高龄者、有糖尿病、高血压、慢性病疾病者，他本来就是高风险群。但是你说，那我是年轻人，我就不怕，我就去感染吗？你还是有可能死掉啊，你还是有可能重症啊。像其实欧洲跟美洲为什么疫情这么严重，就是有蛮多的年轻人认为，反正我不会严重，我不会死掉。可是要讲一个事情，就这支病毒，现在很多科学家认为它真的是一个很诡异的病毒。它除了它 RNA 突变本来就很快之外，它有一点点反转录的倾向。所谓反转录，就是它有可能从 RNA 再转录回 DNA， 而 DNA 会砍进人的细胞里面，也就类似我们很多像子宫颈癌，它的相关病毒也是一样，砍进人的细胞里面之后，几年之后，可能导致你的细胞产生突变，而有癌化的表现。那在很多科学家也提过说，大概以前在所谓西班牙流感流行之后的10年，发现好像有一些精神疾病的个案是跟当时西班牙流感传染过有关。也就是简单讲，没有必要去挑战自己会不会死，没有必要去挑战我会不会是重症，因为目前发现这个 COVID-19 它其实会造成一定程度的血栓。这个一定程度的血栓，记不记得在疫情刚刚开始的时候，我们有看到在中国大陆有一些影片是有的人在路上走一走，砰就倒下去了，因为它造成血栓可能塞在脑袋，可能塞在心脏，而导致突然之间的猝死，也就不见得只有肺的问题。那现在假设这个血栓发生在其他部位，会不会导致别的病变？以英国最近的一个比较，他们以住院病人找了150几个武汉肺炎住院病人里面，他有发现将近10个人他会出现我们叫做人格或精神认知的障碍。也就是说，他除了我们讲好像他就是喘不过气，不止，他甚至出现了幻觉，他甚至觉得他想要去杀人，或有人操控他的脑袋，也就是没有必要去挑战说我到底怎么样比较不会严重，就是把这个病毒禁绝在外面。我另外补充2件事情哦，刚刚老师说疫苗没有办法预防，疫苗还是可以预防，只是它不是100%预防不感染。现在所有的研究做起来，有的是90%，有95%，意思就是说，打了疫苗之后，你应该可以降低90%感染武汉肺炎这一支病毒的可能性。是，那个差异就在我刚刚提到，可能有些生物多样性的表现，导致你的免疫效果没有那么强等等，这是第一个资讯。第二个资讯，刚刚提到了说，那是不是打了疫苗的台商就可以回来台湾没有问题？我举一个例子给大家讨论就好。现在不是有很多是无症状感染者？我请问大家，打疫苗之前会先帮你做核酸检测吗？不会，因为你核酸检测你要等报告，但是打疫苗，你理论上现在以几家国外的疫苗厂商来讲，你大概都要打2剂才能达到一定的预防效果。对，也就是说，我就找你来打疫苗，所以你不知道这个来打疫苗的人是不是无症状感染者。那么我是一个无症状感染者，我打完疫苗我不会好哦。它不是治疗武汉肺炎嘛，所以它不会把我的病毒量下降，它不会让我没有感染力。那么我只是觉得我打了疫苗。那你是一个无症状感染者，打完疫苗之后，你跟我说哦，我很安全，我可以回台湾不用隔离，你根本就是放了一个打过疫苗的无症状感染者进入社区感染别人呢。
这个会让大家完全丧失戒心，而更加风险。最后有一个资讯，刚刚其实敬平议员在讲的时候，有一个影片哦，应该是南非那边有一个被裁剪的妇人哦，你去仔细看她的动作，她被裁剪的时候，她有一个动作，她的手想要去推那个检查者。哦，我们不断的提醒，为什么会有所谓阴性报告？有的国家当然检测的准确度不好，或者是你说要怀疑它伪造可能也好，可是另外一个更常见的问题就是你检测的不够深，或者病毒量不够，或者你检测的那个简体的采样的能力不是很好，你就可能出现伪阴性的问题。所以那个检查，你看到那个被检查人想要推开它，就是它并不舒服，因为你要踩到很深。那你想想看，假设我们个案数不多，我现在是一个检查机构，我一天只有3个要来检测，我当然可以慢慢检测。但是你在其他国家疫情爆发的情况之下，我是一个检测机构，我目前外面排了200个。我怎么可能慢慢检测？所以你一定会出现检测的病毒量不足，或检测的程序不够好，而导致伪阴性的部分。这也是刚刚定宇委员说的，一关一关能防就防。但是为什么一定会出现你的核酸检测是阴性，但是你依然是感染者？或者是我也同意说，我们绝对不可能去放行一个你叫做核酸检测阴性，然后你又在中国打过疫苗。这个没有办法证实你不是感染者，你该隔离就是隔离。整个面对这个武汉肺炎疫情，我们所有的程序，你把隔离做到彻底，你就能够让台湾国内干净。中国的卫健委他们所公布的相关的数字里头根据当地的公卫专家说，中国的疫情应该要乘上10倍，也就是说，它的资讯永远都是不透明。有时候你看到，只是一个刘鄂在一个会议当中戴着口罩，就引起大家揣测，哎呦，中国的副总理刘鄂没有脱下口罩呢，习近平没有戴口罩，习近平看起来很疲累，你就知道说中国是一个什么样的政权。包括那么持续在报道武汉肺炎疫情遭到重判4年，很多外媒在看的是，那请问一下，这个记者张展到底犯了什么错，竟然被重判4年？中国的疫情就是这样子。但是呢，套一句说，走入隧道之后，已经慢慢要见到曙光，但是呢，我们还没有走出这个隧道。所以呢，昨天罗俊轩医师告诉大家请都戴好安全帽。这个时候的安全帽包括了什么？除口罩之外，社交距离之外，该有的防疫措施，听听看。今天陈时中针对疫苗的部分，在防疫1周年的时候，第一波守住了国境之后呢，疫苗成为最终的希望。今天流行疫情指挥中心他做出了宣布的最新进展，证实已经向国外洽购了疫苗，而且有2000万剂在手里的，预计应该很快10成在明年3月就可以到货。来听听这个大现场。采用的大概国际投资，那厂商购买，那国内自制，3个方向来进行。那我们现在指挥中心总共到现在我们总共在手上应该是有把握的将近2000万剂，那包含 COVAX 的476万剂，那 AstraZeneca AZ 的疫苗1000万剂，那另外一家在最后 final 的确定那是500万剂。那最早可以供货的期程是110年的3月，那相关疫苗所需要的一些不管冷链运送都已经在我们的一个正常规划中，这不会形成我们的困难。那另外还有几家我们持续在买，我们目标是要超过3000万剂以上。不过这在我们的第一波的疫苗2000万在我们在足够我们国内的供应，那接下来可能是会在更晚的到第3季去，那陆续我们还是会希望在其他的国外购买能够尽快的能够更早的来供货。那至于在国内的厂商有3家的疫苗的厂商，那跟大家也报告国光公司第1期的临床试验结束，那无法决定最适的剂量，建议重新执行剂量探索临床试验。那第2家高端公司有条件核准第2期临床试验计划的实施。那联雅生技公司那预期110年1月可提供第1期完整试验的数据，那再行审查。基本上大概是应该就是说有1家已经照着我们希望的10成完全可以符合，那再继续往前走。那1家会稍微晚一点，然后另外在国光这边，它可能在剂量上需要重新再来拟定，可能要恢复到1期
这样子来做整个的试验。好，在隧道中见到曙光，外购包括在国产的部分高端疫苗，还有像是国光，包括联亚方面都有一些进展，都在进行当中。台湾真的加油！但是我想请教，奇怪呢，中国自己不是有疫苗吗？可是，在每个地方现在有本土案例，北京有本土案例，大连也有，沈阳也有，到处在排队当中。为什么我们看到的不是排队大排长龙在施打疫苗，而是在 PCR？ 为什么？为什么中国自己疫苗不大排长龙，赶快去施打呢？为什么？中国可能担心会有更多的损伤，所以这时候先做普筛或消毒可能会比较好，因为他们自己疫苗厂商对于确诊、对于那保护率多少，至今都不敢确认啊。你看现在是大连哦，大连的消毒他们夸张到什么程度？这不是在喷农药，这是一整排，你看全部的人，然后在喷消毒。我坦白说，我看不懂了，就说消毒要这么多人消毒吗？有那么毒吗？就说这是生化兵吗？你看他们多少人，是几十个人的。坦白说，我真的有点看不懂。可是大连确实蛮怪的，12月28号5例，29号3例，30号3例，都是本土型的病例。所以你现在看到非常多，你看他们还列方阵然后开始往前走，非常非常多是穿防护衣的人。大批进驻到所谓大连消毒，然后检验，但是不打疫苗，很奇怪的地方。我们看下一个，甚至我们会看到有那种移动式的这样，你看这台车子这台车子上面就写的是他们网友说方舱医院前往荆州，荆州是大连荆州，其实上面是写的是移动式的实验室。换句话说，他们检测能量坦白说不够，所以从全国各地去调动移动式的实验车，全部往荆州这边集中，就是要在最短的时间内增加最大的检验量。我们来看下一个，他们现在严格到什么程度？大连，你看这是一个货车司机货车司机他进到大连的时候，他手上要拿封条，所有货车你进到大连的时候，他要在他的门上贴一个封条，贴封，你看他门上这边有封条，对不对？这边有封。然后呢，你运货嘛，你找到物资到了那边之后呢，你人是不可以下车的，你必须由大连当地的人帮你卸货。卸货完之后，你再原车开走，他是完全不让任何车子或是计程车，你只要是过去人绝对只能待在车上。甚至连小区单元楼，我们看下个影片，连小区单元楼也贴封条，等于是回到那时候武汉状态。你看，这是其中一个检验员很有道德勇气，他就看到这些人你看在一个小区单元楼里面，手上这个封条，对不对？封条2个字很清楚，然后在这个门上就贴了封条。换句话说，这些人是被强制锁在自己小区里面的。过去还说什么可以买菜啊，什么135我买246你买啊，抱歉，你看真的封条就贴了，你完全就是没有。那你要吃什么？坦白说，真不知道。你看马上就有个老人下个影片就是老人家被贴了封条，可是你又没有公菜。你看这个老人家跑去跟管委会人吵架说你要让我有东西吃啊，然后管委会说没有，我也是义工啦，你骑行好。他说不行，你要让我出去，你看没有饭，你出去走走。他说我们也是志愿者，你不要为难我。他说那你志愿者晚上帮我送饭啊，因为真的当地没有饭吃，甚至是有个女生翻墙，这翻墙也很扯。你看这个女生翻墙，她为什么要翻墙？买菜，真的没有菜的。结果你看这很可怕。中国无人机控制到这个程度，你看马上照到她翻墙，对不对？翻墙，你看她红色裤子跟黑色上衣，对不对？然后呢，马上还没有回去就被抓到了。为什么？因为他们全部人脸辨识，马上被抓到。所以说这些事情都显示当地是非常非常可怕的一个状态。甚至晚上这个画面，我给大家看看，这个声音要推出来。真的叫做鬼哭狼嚎，我们听声音这是昨天这个是大连吗？对不对？大连。要吃饭。这个就是当地现在的状况，不是只有一个社区，是各个社区晚上都在怒吼要吃饭。一个国家连人民的温饱都没有办法。没办法保障，甚至说封城就封城，说封区就封区，也没有做后续的配套。这就是中国的防疫方式，或者一时之间可以压下疫情，可是对于中国人民的伤害却是永远没办法弭平。是要吃饭，习近平有人说力拼他要健康，他真的不健康吗？来，我请教的是这个张宇韶老师，传出因为颅内动脉瘤正在接受手术治疗。这个消息应该怎么看？
习近平身体不好这些消息呢，这2年以来不断传出来。去年呢，这个3月份的时候，习近平跑去法国访问的时候呢，媒体就捕捉出来他走路非常踉跄、不太稳定的画面。《华尔街日报》呢还把这个做成头条，告诉大家习近平身体有问题吗？打一个很大的问号。如果再讲到最近的时辰的话，刚好10月份，今年10月份的时候，习近平不是去南巡吗？去参加他父亲习仲勋一手所催生的深圳特别计划区。经济特区成立40周年的这个纪念会上，他讲话的过程不断的咳嗽跟喝水，所以大家在想他精神状况不太好，走路又踉跄，还有最近咳嗽，是不是他健康亮起的红灯呢？但是稍有奇的地方在哪里呢？最近呢，中国的这个网络啊，还有呢海外民营的网络呢，都这个指证莉莉说，习近平即将做大手术，而且呢还成立一个叫国家特别危机办，简称叫国危办。然后呢，成员有谁呢？有许其亮，他最重要的嫡系是中央军委会的副主席、政治局的委员，还有丁薛祥是中办的主任，也是政局委员，还有他的胞弟习远平是现在的中央委员。告诉大家是有这样的状况，结果呢，为了怕呢高级黑低级或妄议中央，所以呢，中共官方立刻就公布习近平哪有问题？昨天才参加中央农村工作会议，是28号的。然后呢，昨天晚上呢，才跟普丁用视讯公布这个画面给大家看。但是呢，你不公布了，不灭火也就算了，第一时间呢，网民就说那搞不好是先预录好的，就像当初金正恩呢神隐将近3个礼拜，有很多画面呢可能是假人，伴随着去年的画面。但有趣的地方是为什么这样的健康会深受影响呢？因为许多共党的领导人过去因为健康的问题，我刚才所说的引发政斗争，我为大家介绍几个个案。第一个，列宁死了之前呢，引发了腥风血雨的斗争，史达林跟季诺维也夫还有托洛斯基呢，去进行呢这个政治斗争。但其实不是列宁死了，等列宁病危的时候，这些政治布局呢就已经发生了。第二件事情是什么呢？70年代末期，苏共之所以衰败，是因为每个领导人继任的时间都不长，因为呢平均来讲都只有1年多。波里斯涅夫去世之后，继任者叫做安德洛比夫，在位1年多就挂了。安德洛比夫去世多久？去世没多久，又一个年迈的老头叫契尔年科，短3年之内呢，3个领导人走了，也造成呢内部的权变，更不要说呢毛泽东晚年病危，还有他一去世之后呢，华国锋跟叶剑英就对谁动手？对4人帮动手，所以这是威权国家的状况。同时呢，也包括我们前阵说的这个金正恩病危的时候，哎呀，这个金宇镇他们这些到底要干嘛呢？但是对比民主国家有这样的问题吗？不会的，因为民主国家的接班或是呢所有的权力的转移都有它法定的程序。我举例来讲好了，1945年罗斯福战争还没有结束，死在任内，谁继位？杜鲁门嘛。1963年的甘乃迪在德州被人家暗杀，直接沾身继位。请问民主国家的领导人的健康固然重要，但是呢，为什么不像威权国家这么敏感，或是呢这么引发关注？特别是习近平最近呢身体健康亮红灯之外呢，内部的政治斗争的传闻呢始终没有减少，再加上呢他不断的扩权的结果，所以使得呢习近平的举手投足或是一颦一笑之间呢，都会成为全世界媒体甚至呢中国艺人士呢拿来放大的这个最重要的指标了。好，联系到美国纽约给知名的政治评论家破空老师，破空老师推特盛传习近平因为颅内动脉瘤即将动手术，而且事态呢严重非常关键，已经成立国家特别危机办公室，真的吗？现在是有这个传言，是在网络上，在国内外有这个传言，说习近平要动大手术。这个大手术说是他的头脑要动这个脑血管瘤的这个手术。那为了这个手术呢，说成立这个紧急的危机小组，所以有3个人组成个危机小组，一个是丁薛祥，是中央办公厅主任，是他的亲信和心腹，
再一个是军委副主席许其亮，就第一副主席表示要接管军权的意思。那么这个是有这个传言。那么因为习近平呢，不光是去年在法国访问的时候，走路不稳，让人觉得他可能有心血管疾病，有点像类似北朝鲜金正那种问题。其实最近他也是有显示出状况。就在12月4号，他出席了一个会议，他去接见这个军队召开的思想政治工作会议，他跟一般高干进去接见这些军头的时候，那个中央电视台故意在他的全景是一个远景，然后走近景就是个半身。但是我当时做了独家报道，我习近平走路不正常，他进场的时候那个全景呢，他的左脚是有点拖着在走，一缺一拐就是上下颠簸这样行走很不稳。之后呢，走进来就是半身，但是半身的时候仍然看出他的左右肩在摇动，身体不稳，而且表情很严肃。之后呢，就放他坐下来的镜头，跟这些所谓军头在合影照相。照相的时候呢，这个大家都没有动，所以就没有看出他的更多的动静。所以当时在12月4号，我就做了独家评论，我说习近平脚疾又重发。那么所以跟最近呢传出他身体不好也有关。那么在这两天看他的会议上，特别是24号、24号、5号所谓政治局民主生活会，他的表情既严肃，而且呢是很愁容满面，显得很不正常，也许身体状况出了问题。是，这是中共的副总理刘鹤在发言时坚持不脱口罩哈，他的一个身体状况。我想请教，中共最近对这个阿里巴巴、马云的大动作，这个破老师你的解读是什么？关于阿里巴巴和蚂蚁集团，就是马云所创立的这个公司，现在中共的大动作就是要吃掉阿里巴巴，就是要接管这个蚂蚁集团，实际上是恐吓马云。马云已经将近2个月没有现身了。马云在10月份出席了一个所谓上海论坛。他在会上发表了一番他自己的言论，说中国没有金融风险，因为根本就没有系统风险，因为根本就不存在系统，还说要把这个创新的风险降到零，就等于说没有创新。说他这一番话得罪了习近平当局。一方面，习政权现在缺钱，因为贸易战，因为外资撤离，现在是缺钱，要准备打仗。另一方面，他本身就是要走回头路，走毛泽东那一套所谓土改，去吞掉别人的土地。现在中共经过40多年改革开放，搞市场经济，发展了很多私营企业，现在他们不干了，他们要把这个以反垄断为名去收私营企业。说这次针对蚂蚁公司不仅叫停上市，而且派了调查组进入阿里巴巴，它的主要的目的不是要踏平蚂蚁，是整垮这个阿里巴巴，它是要吃掉阿里巴巴和蚂蚁。不过呢，现在马云呢下落不明，因为马云的背后有7大家族、7大政治老人，有前总书记江泽民、前总理温家宝，还有前面的政治局常委刘宁山和侯国强，还有前面的政治局委员曾培燕等等。他背后的7大家族也跟习近平构成了高层的权力斗争，是政治老人中的反习势力。所以围绕着阿里巴巴、蚂蚁集团和马云的话，这也是习近平习阵营跟反习阵营的一个较量。不过马云的前景可能不妙，因为既然几个富豪都已经锒铛入狱，那么马云现在呢消失了将近2个月，他的下落可能成疑，而且至少他已经被边控、被软禁。好，谢谢破空老师。然后明天的一个新春贺词当中，习近平他会不会现身？而现身会不会像是这个张宇韶老师所讲，或是破空老师所进行解读，可能是预先录影好的。来，我想请教这2位哈，疫苗预计3月要抵达到台湾，2000万剂的牛津疫苗供国人来接种，来怎么看今天做出这重大宣布呢？来，这个何医师先来。这个当然是一个非常非常好的消息，至少他应该就是我们的指挥中心应该是有把握可以拿到2000万剂。不过我们仔细的来看一下啊，2000万剂每个人都要打2剂的话是1000万人。那现在所有的疫苗我们看了一下，已经完成2、3期实验的话呢，没有小孩子的疫苗，最小的是16岁，所以小孩是有个问题的。那老人的看起来这个 RNA 疫苗是 OK 的，就是它的效果是 OK 的。那再来就是我们要看叫做疫苗的 wastage 哈，因为辉瑞它是每一个 vial 是5剂。那个Moderna 每个 vial 是10剂，那辉瑞的东西你只要解冻之后呢，只要5天之内就要用完。然后它还有一个叫做 minimum 运输的，就是说它大概就是因为它是很 fragile 很脆弱嘛，所以你要有一定的量，所以一个运输的量是975
剂，所以表示说我们到一个地方去施打疫苗的时候，一定要用到这么多剂，要不然它就会浪费掉等等，这些都是我们的指挥中心需要好好去考虑的地方。就是说，疫苗除了研发制造，最后施打要施打进去才有效啊。所以这整个都是要有一条龙的去思考的。是一条龙思考。来，林医师。我想在现在疫苗这件事情，大家就提醒2个动作。第一个，请大家照顺序啊。好，今年流感疫苗，以前流感疫苗每次大家都不知道，都是你叫他打，常常都不打的啦。今年一听到流感疫苗，很多人觉得他好像打了流感疫苗就可以预防 COVID-19， 所以一堆人抢着要打。结果等到后来出现了一些所谓疫苗施打不良反应的时候，事实上后来也证实不是疫苗施打了之后死亡，就会变成一堆人又不打了。好，所以这是台湾很麻烦的一件事情。那我们今年守疫情守到现在，请大家要能够相信第一线，包含了解疫情、了解公共卫生的这些专家们。所以第一件事情照顺序，也要请指挥中心这件事情你要采印，也就是去哪里打，哪些机构可以打，谁第一批，谁第二批，请你采印。不要再为了怕被人家骂，或者是说怕民众抱怨，然后你把它弄松，你松了那个程序，后面会很乱。第二个，请大家相信科学。我们有太多在台湾，包含前一段时间所谓的莱克多巴胺的肉品的部分，包含我们对于疾病感控或者是感染的部分，太多人对于科学的部分你不了解，所以你会有那个 gap。就像我刚刚提到的，疫苗的施打，每一年每一批疫苗施打，它都会有所谓不良反应后来的追踪。可是能不能够告诉你那个是不是疫苗所造成的伤害，有很严格的一个审查方式。可是我们媒体常常会说酿即死，有没有酿即伤？明明你还没有证实是疫苗的伤害，结果你用这个词下去，导致大家不敢施打。所以请大家遵守科学应该有的态度，我觉得就是这2个态度。好，照顺序，相信你的科学。相信科学判断，照这些标准来处理。好，这个总统府已经宣布英国的变种病毒确定已经侵台的同时，总统府前的升旗不开放来观礼在今天总统府做出的这项决定，跟指挥中心已经研议后呢，这是在元旦的一个升旗典礼。然后请教是该不该进行所谓的跨年来竞评？因为许淑华身为一个市议员，他去说去年的跨年呢有320万人，等于说从这个320万人的台北捷运，从我画面当中的资料过去调出来的资料所显示，台北市跨年周遭的捷运量已经高达有320万了，所以他很担心跨年晚会如果人潮拥挤，恐怕成为防疫的一个破口，建议应该以防疫为优先，台北市政府跨年活动改为线上直播。那柯文哲认为，如果变种病毒入侵的话，24小时出现社区感染就停办。你觉得呢？应不该办？思考是什么？我其实蛮赞成许淑华议员他的这个看法，因为在这个关键的时刻尤其是现在第一例的这个英国变种病毒的在台湾出现，已经这个今天经过中央流行疫情指挥中心的证实了，所以流行疫情指挥中心也把这个防疫整个升级。那其实我也大概稍微跟大家讲一下说，以台北市来讲，跨年晚会它目前要照办，它只是说要采用10连制跟这个专业的这个人流的这个分流，但是我觉得你想想看，周遭的这个店家限制入场8万人嘛，对。但是说上限是可以，因为它那个松高路跟松寿路跟市议会前面的1号道路可以容纳到11到12万人，但是呢，你想想看，虽然他说最低它也可以让这个减少到4万人，预估这个进场之后傍晚5、6点之后人潮会这个越来越多，会最高峰。但你想想看，管制区容化不管4万人、5万人到8万人、10万人也好，那你周遭还是很多人啊。你光是刚刚看到那个下画面那个捷运的这个状况搭捷运。不要说是以往平均只是250万人，去年是这个320万人。那如果是这么多人的话，第一个台北市的这个派出晚会的工作人员大概只有130到200人，你要怎么样去应付7、8万人？不要说10万人，7、8万人这样的管制，虽然有3个管制区，24个出入口，但是这是很复杂的一个这个流程，而且据说今天才开始实施这1个小时的这样的一个行前的一个这个教育，你会不会这个时间根本应变不够？万一有发现什么状况的话，医护站、医护人力都是有这个很大的一个负担。再来，周遭的店家跟餐厅你怎么办？它虽然不进管制区，可是周遭的整个信义计划区，虽然101的这个高空的这个派对、信义星光3月，还有这个微风南山、微风的这个松高都取消了它的相关派对，4级也取消。但是附近的电影城、餐厅、百货公司多少人潮会涌入啊？
所以我会觉得这会带来一种群聚的效应。所以我还是说，希望台北市政府能够慎重考虑，因为台北市政府的做法，你可以参考隔壁的新北市，它几乎的户外集会就取消，甚至东北角银树光办了14年也取消，因为双北的这个做法会成为各县市观察的一个状况。如果说双北几乎都不要说缩小规模，甚至取消的话，其他各县市其实也会有一种这个大家会看着，比如说带头示范或者跟着做，我会觉得这个比较要特别注意了。来，高雄呢？高雄这一次的跨年，我看活动也非常澎湃哦。对，因为高雄今年是高雄100嘛，然后本来也预计说有50万人可能会一起来跨年，但是今年这个疫情其实都还是在观察中，希望是目前所有的县市政府都要把这个备案做好。真的，如果疫情突然加剧的话，遇到跨年，接下来又春节，后果将不堪设想，所以防疫还是要第一优先。然后请教张将军，为什么这时候中国的海南三亚的海事局会连续发布3则所谓的航行警告？这里头从昨天到1月7号，大规模的军事训练到底在训练什么？而美军这个时候一口气的第1舰队，它的一个重建，它的必要性又是什么？张将军，南海对中共来讲，意思是它长期侵略的地方啊，尤其是中共最大的潜舰基地就在海南岛，那所以这个地方是中共所重视的地方。目前呢，包含3大王牌，包含山东舰。有2艘的航空母舰，辽宁号、山东最新，山东放在这个南海的地方在训练。我们现在台湾的温度是降低了，但是南海今天这个南沙的太平岛的温度只有28度，非常的温和哦，很适合做训练。那中共目前在这个海南岛的西南部，也包括南部，也包括一直到西沙群岛这个区块。从320平方公里，它的演习的区域有3大区块啊，从320平方公里到1700平方公里，在这个3大区块，在这一个区块啊进行海上的这个训练啊，总共是横跨的总共是10天。10天的话，这个山东号当然是新的，大家很清楚，好，可以在这个42架的歼15，也还包括了12架的这种各型的直升机。那055的这是万吨的飞弹驱逐舰哦，它垂直发射，你看它前面的范围，这个前面的非常的大，可以放64枚垂直发射的这个舰对空的飞弹，还有舰对舰的飞弹，后面可以放48枚。它这个已经到这个变成海上的这种校阅式。这个075270攻击舰也在海南海域做活动，这个4万吨级的。换句话说，最新的航空母舰山东舰，075的4万吨级的大型的2栖作战舰，还有055的这个万吨级的飞弹驱逐舰都在南海，南海是相当重要的，因为整个重点就是在南海。美国我们看，美国这几天它的 EP3也到南海去活动，还有它的 RQ4的高空战略侦察机也到南海去，也包括美国的 P8A 的反潜的直升机也到南海去活动哦。换句话说，中共在南海活动，美国也在南海做侦察，我们可以知道这个美国对南海的重视。那刚才小军有提到，就是美国的第1舰队，美国的第1舰队啊要恢复到成立。美国今天第1舰队已经裁这40年了，40年之后现在要恢复。小军上次在小军的节目也有提到，那美国的这个整个防卫这个西太平洋，整个太平洋的水域非常大，总共西太平洋国际换日线以西是第7舰队的防守区。国际换日线以东的东太平洋是第3舰队，但是问题是在南海的地方也包括了这个第7舰队，防卫的幅度太大了，所以要成立第1舰队。第1舰队对的哪里？当然就对的是南海啊。那南海的包含这个岛礁的这方面的争议，这个中共在这方面很积极的做军事上的部署跟部件，有三个这个包含主碧礁、永暑礁、美济礁都有机场，还有环控机库在上面啊。美军这方面当然很重视啊，还有就是这个093的这个核子动力的弹道飞弹潜舰也在海南这边啊，所以美军当然要恢复到第1舰队，向北可以支援到第7舰队啊，向西可以连接到第5舰队啊。我们可以看这个地方，向西的话，在第5舰队啊，第5舰队在这个区块啊，整个南海在这个区块嘛，所以它的地方我们可以看得出来，在向西第5舰队，向北边第7舰队啊。像整个南海是个很战略的地方，距离这个地方啊，如果在新加坡，当然新加坡刚好是它的核心点，但新加坡有意见要设南海
这个第1舰队的指挥部要设在南海，新加坡有点意见，因为新加坡有时候会保持在军事跟政治上的中立，有的时候会这个样子。持续锁定正在变化当中的，不管是军情跟疫情，锁定3文台湾加油。当然别忘了，该有的防疫措施真的不太一样哈，因为变种病毒还是来了，该来还是来的，但是该进行防疫的，千万不要有任何松懈。我们再会了。